我叫妈妈对我笑，因为她的造型很可爱。我们昨天晚上到的时候是，我们昨天晚上是7点多到，然后呢，没有，我们晚上接近8点才到，所以已经天暗了，所以现在早上睡醒了，然后现在看后边的云海，现在是早上6点40多分。看那片云海，这里就是云海，非常的漂亮。现在呢天亮了，所以可以给你们看一下这里四周围的情况。这个呢，它这里就写 R&R Amiza di Dewangsa。然后呢，这也是他们自己建的，是这里的人自己做的。然后这是那个老板开的一个，好像小贩中心这样子，他就会卖食物，然后全部人就可以在这里吃。
然后这个呢，就是他自己做的观景的牌子，所以这里就是云海。以前我们来的时候，小时候来的时候，这里是围着的，但是现在就把那个杆裁掉了，所以我们就可以进去拍照这样子。然后这里呢，就是很多车啊、巴士啊通往迪迪王萨的这条山脉的时候，它都会在这里休息。对，这样子咯。我们昨天睡在里面，然后盖收了。然后这个是要想要喝咖啡，在做早餐，做早餐。现在天亮了就可以拍。我们打算坐在这里。Nah, kawin sana, di sana lama dah 20 lebih. Kelihatan di mana? 20 condong. Oh, kami di Kota Baru. Oh, you orang bandar, kami orang kampung. Kami tu kampung juga. Kampung ke Pak?